最近也是喜事连连，女儿刚嫁哈，所以她的这个肩膀上的负担减轻了哈，哎对啊，也非常恭喜他哈。这个是我们那个彩绘班的很好的同学，他也参加暑期的那个织女的活动嘛，对不对？好，只要一有办活动，大家都很热情的参与哦。好，接下来是老外游耀老师，这个是达鲁普的哈。好，今天特别盛装出席啊，我以为是他等一下要表演一段。可以啊，他也是我们织女哈。那接下来我们介绍的是我们的高玉霞啊，这个要特别提一下，因为他的妈妈是我们乌来国宝级的织女哦，所以接下来是他。那么还有第三代，我们宋淑珍在这里哈，三代的同堂，然后大家都在走这个织布的路线。然后是一家三，哎，不是一家三口，一门三代啊。退休太久了，突然很多成语不太会这样。好，这个是宋淑珍，然后高一霞，谢谢哈。接下来介绍我们温泉社区，环山社区的发展协会理事长叶立邦啊。他的老公是我们乌来调解委员会的洪胜南先生哈，所以大家都很熟。也谢谢他，他今天赞助了麻吉过来哈，不好意思哈，谢谢。接下来介绍的是我的老同事，退休的陈茂妹老师，陈茂妹主任哈。好，那他现在是在我们的乌来客服中心、客游中心哈，做兼差嘛哈。好，非常的好哈，对我们这个行销乌来非常的有利。接下来介绍我们的乌来妇女会最这个不是头重脚轻哦，是这个真的是很重要的人物沈玉平哈。我们很多的活动都是透过他在帮我们handle哈。今天多少人要来，他马上就要抓，然后我们要出去活动，他就要。就很多的这个准备工作啊，难怪他很瘦，他简直受不了，胖不了，哈哈因为太多的压力了哈。谢谢。你坐在后面哦，我怎么想说，谁在那边晃来晃去？介绍一下我的小姑哈，温真玲，她是我们乌来区这个计程车协会开车飙车最强悍的女性。如果你有朋友要去福山啊，去信贤啊，去内洞，如果要找那个不会呕吐的司机，那就找他，那也很好哈。好，谢谢。再来介绍是我们乌来区区长夫人，我们台海凤凰的李美凤老师啊。那这个也是我们的织女的这个种子老师之一哈。好，接下来介绍是也是我的老同事尤秋兰主任哈。目前也是走这个织女路线哈。奇怪，你不想奇怪喂？笑啊！没有出声音啊！原来他的笑是没有出声音的哈。好，接下来我们介绍的是我们温秀金哈。大家好，我们在中支部落金拿扇的这个工作室啊，是由他来开，他是阿美族，然后不小心嫁给泰雅族。那上次我们在这个做这个织女的这个就是女性的一些生命历程的时候，他讲他的故事，他说都是月亮惹的祸，他才会认识他的先生，然后一路就走到这样，但是他很认命，他说我就是要这样走下去了哈。